石门区朝里里茶山步道一带在日治时期是重要的茶叶产区，由于当地人口老化严重，年轻人口外移，许多的制茶厂以及茶田都难以传承，茶乡文化也因此而式微。就在茶山步道旁有一个传承第四代的制茶厂，三年前年纪不到30岁的第四代谢宜良返乡协助家族茶产业，从茶园管理、采茶到制茶都不假他人之手，希望可以将家族的事业复兴与传承。那我回来那时候我就觉得说，我其实做这个，我觉得就挑少人做的，我觉得是也是有发展性啊。那我回来这边现在也是没有人，就是也没有年轻人做啊。那我想说，那我就做做看，对啊，毕竟我是觉得啦，技术先学起来。以后你如果说不管有没有错，至少说我有那个知识跟那个技术。原本从事包装结构设计的谢宜良，虽然在外地工作，但不论离乡有多远，内心总是有个将来要回到家乡制茶的皈依。因此外地工作4年多，累积实务经验，终于也在3年前返回到石门的茶乡。而谢宜良的爷爷也是当地人口中的谢班长，对于孙子返乡接续传承有喜悦，却也有着满满的期许。爷回来这就是两个人，因为我老话就对，这个商业干那个，伊若无来迄落啊，无转来捡转来迄落啊，搁经营落吼，总个就变断层啊，荒废掉，会变荒废掉。啊，伊就是来干那个，主要即卖少年啊吼，若讲要做这个行业吼，伊讲100个找不着，艰苦，第一艰苦，啊，第二就是来干那个。我唔得讲，即几年是两个人讲经济，该欠的人欠，啊就是讲做每一个行业拢同款，那风险嘛是会艰苦，啊就是两个咯。那做这个行业哦，会当安尼，照我讲的安尼，三个原则就是讲道德啊做好，啊信用，啊个专业哦，啊个是有个当然性质。我觉得坚持到现在。至少说在市场上有它的一个那个地位在啦，消费者也慢慢的都能够接受。就像以前不喝红茶，但这几年红茶整个就很兴盛啊，对啊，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循环啊，只是大家还是会去喜欢它，只要你好好做就好了。秉持着家族事业一概的传统道德信用与专业茶园管理友善耕作的理念，谢宜良说，北海岸地区种植茶叶，气候与人口老化无疑不是考验，回到家乡来制茶，不只是希望透过自己的力量为茶乡注入新活血，也要一肩扛起茶乡文化传承的意义，让茶乡持续飘茶香。记者廖品涵石门采访报道。